来到11节的感动时刻。今天透过镜头，我们要带您到嘉义县的溪口乡，这里有将近50%的客家人，但是呢，会说客语的人并不多，就很担心客家文化会消失。乡公所邀请了艺术家来驻村，和居民一同创作信箱，希望呢，在这个过程当中找到每一户人家自己独特的客家本色。举例来说呢，卖布的就以客家花布来装点他们的信箱，希望借由客家信箱打造一个客家新乡。嘉义县的溪口老街很简朴，靠着五彩缤纷的信箱，为客家老街带来鲜明色彩。如果是客家花布店，就有大红牡丹装点；如果是金纸店，还有土地公坐镇。每一户人家都有故事，每一户人家的门口都有自己独一无二的信箱。卖焦阿比亚的信箱就有小鸟飞翔，而开中草药店的连红枣都放在信箱上。从信箱就可以知道每一户的特色。业者说，有了创意信箱之后，很多游客慕名而来。他不是只是做而已，他要一个创意说你们家是在做些什么啦？啊，我家就是在卖中药的啦。信箱款式五花八门，这是溪口乡活化老街的新点子，而他们还特别请来5位艺术家进驻，帮大家设计专属信箱。这家店的故事就是我们本身店家老板是很会修理裁缝车的师傅，所以我为他设计就是一台超可爱迷你的裁缝车。传统农村有了新活力，而为了让大家都能参与，还请老师现场教学。你比如说，你这个感觉要让它比较立体一点，我们就可以给它上亮光的。要打造属于自己的信箱，用客家花布拼贴，也能设计出不同的味道。一步一步，乡民齐心合力，共同 DIY， 总共做了106个。乡长说，希望借由这些信箱，让居民更关注自己的家乡。因为我们在走动信箱的过程中，可以让民众了解说，到底客家它的象征是什么？包括我们有说一些客家花布啦，或者是一些包括客家的一些历史啦，可以借由一种信箱的做法的时候，然后再融合我们从外地找回来的老师，让民众借由亲身参与的方式，重新体认到溪口的自己本身特有的客家文化。要让大家找回客家庄的人情味儿，溪口乡还打造客家文化馆，有客家老照片、客家文物、客家史料。溪口用古早味儿加上客家信箱，要打造客家新乡。艳红牡丹衬托花布店家的特色。走进湖口，五颜六色的信箱传递情谊，浓浓的客家氛围，亲近感动时刻。